陛下，该用膳了。臣不饿，你吃吧。陛下，臣有错，臣今日一日都在宫中，却在太液池旁庸人自扰。要是臣能来宁和郡主这里看一眼。 或许就不会。秋子良要杀的，你若在此，不过是多添条人命罢了。但臣可以拖延时间给陛下报信，或许就不是这样的结果了。不能，你什么都不能。 你都看到了，留在朕的身边，就是这个下场。陛下，拿来。什么？镯子。 今日太皇太后所提之事，朕事先不知，念忘了。